知道。白玫瑰的真实姓名叫鲁小冉，她的代号是美国间谍劳斯为她量体裁衣定做的。如果我们想要得到她更进一步的资料，那么必须得到劳斯的帮助。劳斯？鲁小冉？童老板，在下鲁小冉，曾与令公子是同窗。感谢总统的厚爱。感谢总统厚爱。方特派员到，立正。啊，特派员，你这排场蛮大的嘛。我们这是受总统亲自点名，用德式管理模式构成的，特派员不要见怪。我们从民国24年就习惯用这种方式来迎接客人。客人？你认为我是来当客人的吗？给我带走。我不是叛徒，我不是叛徒，我没有背叛祖国，我不是叛徒。立刻行动。也长不了。你给我走吧。首长放心。藤田教授，跟我们回中国去吧。多不接纳，苏联人民不会原谅你的。藤田教授，我知道你热爱和平，跟我们回去吧。如果投诚不行的话，我想到上海另外寻找一个新的老板。刚刚得到最新消息，钟少校已被打入死牢。我认为钟少校是为我们倒霉的，我们该不该救他？我觉得钟少校打入死牢并没有什么危险，打入死牢也不能说明什么，这可是保密局一贯用的伎俩。拿枪，准备战斗，快！回动！回动！回动！狙击手来！回动！回动！回动！狙击手来！回动！把枪放下！回动！狙击手来！把枪放下！
先生。你来了，外面的情况怎么样啊？先生，端倪已经露出，方特派员已经怀疑了钟少校的枪伤。为了使这个案子乱起来，你不应该把飞鱼送进死牢。先生，那我应该怎么做？你们在中美合作所的时候，没有给你们上过心理战术课吗？你应该把飞鱼送进教堂医院，然后派几个无能的看守，等着39号档案机要员去救他。先生，您的意思是，让邹静文他们去救飞鱼，这样39号工程就会更加吸引共军的注意力。哎呀，他们都说大黄蜂蛰人可以置人于死地，可是我觉得你还是有些徒有虚表啊。你啊，还应该学习在逆境中找到表达自己主题的优势啊。先生，您最近说的话怎么像跟我打哑谜啊？我越来越觉得您高深莫测，您能不能把您的意图跟学生说的再明显一些？知道吗，俄国间谍会把飞鱼事件当作他们自己的事来办。还用我再点拨你吗？是，先生，我知道后面该怎么做了。新来的特派员情况怎么样啊？他比我们想象的更要狡猾。据我的探子密报，他名义上是总统身边的人，但实际上他可能是御林军陈诚，或者是华东预备军汤恩伯司令的死党。知道了，对他要格外小心。我们要等待时机，打出我们的牌。此刻上校徐安国已经隐隐感觉到25号绝杀与海之师行动都是老头子玩的烟幕，而在国民党高层幕僚中，不知道要用这次行动玩个什么花样。就孙子兵法而论，这次的猎杀女机要行动很可能是一次声东击西的把戏。把门打开。是。把他带出来。是。出来，快点。心，出了楼子，我拿你试问。是。女士们，你们是不是要找古园的主人？我带你们去。看来你们都饿坏了，我这儿有饼干，你们吃吧。你们几个谁是头？我有话跟他说。劳斯先生，请问你有史迪威将军的消息吗？我想史将军与总统阁下的矛盾依然存在吧。啊，对不起，史将军于1944年回国述职，参加别的工作，早对你们共产党和国民党的争斗不感兴趣了。那他对什么感兴趣呢？司徒雷登大使的体魄状况，还有陈纳德将军的关节炎。你过来一下。谁知道他们俩到那边去要说点什么呀？你怀疑他跟那个美国人眉来眼去？
这年头我们还是小心为好，除了怕追杀还得怕地雷。你太多疑了。美国饼干。我非常想见普多夫杰娜，希望你能帮助我。哼，口气真不小啊。你以为普多夫杰娜那么容易见吗？他们俄国人总是莫名其妙的傲慢与偏见，不像我们美国人那么随和。俄国人傲慢，我怎么不觉得呢？简直是无稽之谈。好，那你用不用换一种方式呢？什么方式？啊，我告诉你一个不好的消息，你们的伙伴徐雅雅和张小姐刚刚被送到教会707医院，还有你的相好钟振国也被转移至他俩的隔壁，要不要救他们呢？哼，你以为我们会这样轻易的自投罗网吗？救不救他们是你们自己的事儿。劳斯先生，我倒是非常感兴趣，你们联邦调查局在这次猎杀中到底能有什么好处？哎，你还是去问他们吧。去呀。哼。大姐，谈得怎么样？美国老说，若要他帮忙，哼，除非我们每个人美美的陪他睡上一觉。哦，干什么？你们要干什么？别这样，别这样。你们赢了，所有的男人都打不过你们，所有的美国男人都想娶你们，行了吧？别打了。从很多迹象表明，我们取消会见是对的，可这的确也有丧失了一次接近39号工厂的机会。林英，你怎么让人琢磨不透？不到关键的时候，你不会把有价值的情报给我。新来总统身边的人，又是一个什么货色的？时间，给我一点力量和智慧吧。童老，你给我带来了什么情况？猎鹰同志刚给总部去了密电，总部指示，707教会医院的3个囚犯，其中一个是我们的同志。爹，你那怎么样？老四约我今晚去他家里见面，我觉得其中有弦外之音。不怕，我们今天晚上就去。咱们走。啊，普多夫杰娜，怎么样？你好吗？啊，哦，是这样，我的朋友都想认识你。他们说你是一个风华绝代的俄罗斯女人。罗斯，你又想到我这儿来讨好果子吃了？告诉你，注意一下你身边的女人，当然也包括我在内。什么？白玫瑰找你？我明白了，拜拜。
Hello， 我是 Loss。已经逐渐好转，保密局很快就要提审他们俩。另外，钟少校是邹小姐的相好吧？他现在也在707教会医院。邹小姐，教堂事件是钟少校暗中帮助了你们，他现在已经被查出了近距离自我枪击，极有可能被判处死刑。自打从秘密上司影子吉那里回来之后，徐安国上校便陷入了深深的矛盾之中。他知道老板在这次说话中提到的让他们乱起来，就说明他对25号密令还存有保密范畴的打算。这项绝杀机要行动的背后，搞不好还有国军方面更大的行动。既然有更大的行动，而作为行动处长的他仍不知道，这就说明国民党元老特工们已经对这位少壮派特工发出了不信任的信号。那么关于奉阴保密局的谍报工作，还有关于39号工程方面的实施行动，会是怎样一出好戏呢？喂，好。是我约他来的，让他进来吧。进，请进。祖座，刑侦探长敖克觐见祖座。啊，来来来，敖探长，请坐。敖克，关于侦破查找39号女机要的案子，办得怎么样了？报告祖座，自从教堂事件之后，我一直在协助倪上校侦破39号档案机要。有线索吗？他们鬼使神差，很难对付。与其说他们真的存在，我更愿意相信他们是在以一种幽灵的方式和我们斗。老哥，你简直像希腊神话里的符号人物啊。不要用宿命的观点来代替刑侦的观点嘛。这样的话，你会丢掉饭碗的哦。学生有失警察风范，敬请祖座包涵。来，坐。敖探长，我想知道一些关于你们破案的方式。是谁在喧哗呀？谁呀？大惊小怪！来来来，接着唱。来来来，特派员。你们退下。走了走了。倪萍啊，什么事？特派员，你看这个事，根据我们现在目前的这个事，你要小心谨慎。是，不要让徐安国知道了，记住了。是。
回事？你到隔壁救清寒和雅雅，快！是。查房的来了，快，把他藏起来。医生，我的伤什么时候可以好啊？钟少校，给你换个新的环境，你很快就能康复。今天下午就来派车接你，你好自为之吧。门口的守卫到哪儿去了？可能上厕所去了吧。走，跟我到院长室去。静雯，郑国，哎，还没到换药时间呢。小冉，小冉。哪部分的证件拿出来。杀人了，快这边，快上，快点，你先别扛，快走啊，让他跑了，饭桶！你们这帮蠢驴呀，你让我们……哎呀！特别员，退下。特派员，这帮兄弟们也够辛苦的了。现在我军与中共的徐蚌会战暂时终止，现在正是我军用人的时候，请特派员原谅他们。你看怎么处置啊？先关禁闭，是，再给我做深刻反省，是。哎，特派员，我们这是上哪儿去啊？去徐安国上校那里，黄副官。你在想什么？我在想关于飞鱼和机要秘书们被营救一事，好像有人从中作梗啊。
党国接二连三的失败给我们提了个醒，和共党玩地下战线一定要多个心眼儿，而且要先下手，做得干净利索。更为重要的是，我们要挖掘出他们潜入我们内部的卧底，否则党国是没有希望了。特派员，那你在怀疑谁呢？我可以怀疑你们任何人，这是总统赋予我的权利。假如我是希姆莱或者舒伦堡，我一定能为党国的特工力量证明，我一定会完成总统交给我的任务。可你不是希姆莱，更不是舒伦堡，因为你不是，所以我们党国绝不会像纳粹那样短命。你说得很好，我喜欢你的恭维，可别拍马屁哦。啊！这，这位就是李明一先生，他就是邹静雯。你好，这位是鲁小冉。你好，哎，朱先生呢？郑国。你好，你好，你好。哎，没事。来，坐，哎，坐。首先，对你们的到来，我们表示欢迎。你们的弃暗投明，对我军的行动起到了很大的作用。这在国共两党的历史上，像你们这样的有识之士，为了顾全大局，都顺应历史的发展，这是必然的。接下来我们怎么合作？接上级指示，在徐蚌会战之前，我党必须首先掌握39号档案，从而制定反39号的行动，让老蒋的39号行动动不起来。李先生，你这不是让我们露宿野外吗？你们共产党就这样对待我们投诚人员？要暂时委屈一下你们。从现在起，卢立言同志会协助你们一起对39号第二部分档案进行验收。你们不信任我们？你们都是经过特殊训练的特工，我们这么做，希望你们能理解我们。喏，都在这儿，等你们看完以后再把我们抓起来吧。哎，你们那两个伤病员呢？我看他们的伤势可能会复发，我有个建议，我把他们带回凤银城再进行治疗，你们看怎么样？很入迷，我担心他看不懂上面的电文密码。好，你别忘了，人家也是干咱们这一行的。好，困死了，你们两个不困啊？哎，那两个人呢？自从你去陪都重庆复命，
我一直把你当成我的心上人，我怕再也见不到你了，我一直在等你。郑国，难道你真的是为我开的枪？我当时想，只要能救下你，哪怕我死了也是值了。大战一触即发，你们女人不适合在这样的场合露面。嗯，你还是回老家吧。郑国，我说过，你到哪儿，我跟你到哪儿。小冉，你怎么了？你看完了吗？还没有。你很急吗？现在睡不着，又怕明天提不起精神来。哎，你有提神药吗？没有。李明一安顿了需要救护的徐雅雅和张清寒之后，急忙乘车回到了自己的寝室，给上级领导发报。但当他发完报以后，迟迟没有得到上级的批示，于是他陷入了茫然之中。此刻，谁料想有一种暗藏在杀机里的危险正悄悄地逼近了他。目前战事吃紧，总统昨日密电于我，邱兵团也与杜聿明长官完成了战前的集结，很快我们便要向刘伯承、陈毅兵团发起攻击。作为战事打响之后的影子杀手，39号工程必须在近日完成实施，争取在我们发起攻击后的不利形势下使用39号新式武器摧毁共军的猛烈攻势。目前总统所关心的是39号工程的严密性是否已经遭到破坏，他老人家一再强调我们国防部保密局为此次徐蚌会战做出的不可磨灭的功勋，就在于使我们的党国、我们的国军拥有更加新式的致命武器。目前由徐处长拟定的第25号密杀令现在尚未搁浅，飞鱼和其他机要人员已经和共军的谍报会合，他们的存在已构成对党国的威胁。徐处长，下达你的命令吧。现在我命令李公海小组，有立刻启动你们在元山地区的谍报组织，严密监控西北方向发来的电波。是。一马上校，有既希望你们呕心沥血夜以继日的监控中共方面发来的军事情报。报告组座，一小时前我们由西北方面接到一组密码数据，破译正在加紧进行，据我们猜测此人肯定是共军的老卧底星火，要不要我们以搜寻的方式予以逮捕？再问一问，说不定饕餮之夜最美妙的佳作会留到最后。一小时前，上级给李明一复电，上级要求他立即到4号地点去见从苏北潜入凤阴城的我军地下党的潜伏领导蓝向和。李明一突然感到事情的严重性，他忐忑不安地走在大街上，他心里却在挂念躲在丛林里的卢李燕等人。
先生，普多夫小姐到了。啊，你来了，好好好，快去坐，我的孩子。哎呀，我发现啊，你们俄罗斯血统的女人到中国来都有不适应的征兆，不知道你怎么样？来我们这个国家还适应吗？就好像这个国家是你的似的。沙皇曾经也用这种口气跟我祖母讲话。祖母？我祖母曾经是沙皇的情人，后来沙皇被苏俄取代，否则我也是皇室成员了。否则就没有你今天的存在了。哎呀，我发现你身上有很多跳动的因素，而且还有点玩世不恭。你说说，你是怎么加入了塔斯社，做了一名职业的间谍？因为生存，因为我喜欢这个工作。岁月里，眼里含着秋的世界，让情人知道彼岸的结局，只把勇气带到黎明。在你们克里米亚签订了关于远东问题的协议的时候，其中把由1905年日俄战争后日本在大连旅顺的利益转让给了斯大林政府。雅尔塔协议。你把我的手提包拿走，里面有上级新的部署，晚上到你家见面。难道我们就坐在这里坐以待毙吗？他们验收完了吗？干脆把我们的东西卖给军火商算了。那我就逮捕你。这说明你对党国忠心不渝，我没有看错你。把枪收起来吧。